钱，什么意思啊？就夏总那里啊，不是有20000块钱没结吗？我今天过去啊，帮你把它结过来了。到时候哎，你得给我分红哦。我谁让你结过来的？这个钱我故意放那里的，这样以后我没饭吃是不？啊？不然走吧，皮，你是什么意思嘛？你现在还不识好人心了是吧？我给你结过来，你还这样说我？钱拿过来，拿过来。等下我跟你说，夏总，上公积金公证馆不是结晶了吗？不是还欠你2万吗？ 刚小邓过来找我了，我来带回去了。哎，夏总，我说结晶就结晶了，来拿着，我还给你带一些好茶哟。哦，你看哈。好，那就谢谢了哈。哎，对了，我一个小老弟呀，家里没事干，闲着也是闲着，要不到你工地上历练一下喽。哎，夏总，这最近我也没事做啊。哎呀，你没活干找我呀？我西站的项目啊，月底就可以进场了，到时候拿给你做。哎呦，那太谢夏总了。以后跟我啊。 不要这么客气，没事没事，我先过去了哈。走吧。啊，几顿过来。怎么了，经理？月底夏总西站那边的新工地就要下来了，你准备一下工人进场，好不好？夏总的工地啊？啊，这我上次借钱的时候，他说没有工地啊，怎么你去了就有了？小丹啊，做事啊，你要懂得圆滑，人过留名，雁过留声。这工地做完了，你总得留点什么的，是吧？树高千丈，不忘恩。